大东北先生，无论健康、疾病、富贵、贫穷，你都愿意娶你旁边这位美丽的姑娘吗？我愿意。珊珊女士，无论健康、疾病、富贵、贫穷，您都愿意嫁给你身旁这位大东北先生吗？我愿意。我不同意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东北。刚才呀，跟大家开了一个小玩笑。其实啊，我现在那个位置啊，是在我们消防区汽油机的一个喜悦大酒店。那这家大酒店呢，是我所有探店过程中最大的一家酒店。其实啊，这个新娘是这个酒店的经理。我们这个酒店呢，我们营业面积是11000平方米，投资呢总额是3000多万。然后呢，我们每个宴会厅的这个打造呢，每个宴会厅的费用都是100多万。所有的新人呢，在这儿呢都能感受到这个梦幻的场景，然后百万婚礼的感觉。但是装修完以后就只办了10场婚礼，太可惜了，太可惜。但是现在呀，你再牛的大酒店，你得出去卖锅包肉。走吧，咱们也买一份锅包肉尝尝。30多年了，以前在哪个酒店干过呀？星级酒店。哦，哎，星级酒店在这炒锅包肉来了哈。那你咋整？那得挣钱啊，挣点吃点。完事儿了，找个地方喝点吃点，饿了，真饿了。今天呢，找了一个奢华的地方，美食绝不独享，价格必须厚道。我给大家搂一遍价格：大厨做的锅包肉18元一盒，自制小肚25元一个，酱大助手25元一个，黄花鱼茄盒10块钱一盒，面点都是他家自己做的，价钱都不贵，1块钱一个。来吧，咱们先尝一尝30年的厨师在星级酒店干的啊，大厨做的锅包肉，看有什么不同。来吧，尝尝。外酥里嫩，我感觉口感都差不多，酸甜，挺好吃的啊，挺正宗，不错。别看这锅包肉啊汁儿少，但是一点都不影响味道。大厨做的锅包肉确实是与众不同啊，非常甜。尝尝他家小肚，这小肚是真便宜，25这么大一块。哎，这小肚吃啊特别好吃，特别香，能吃出里边的肉香啊，里边的淀粉非常少，肉特别多。我们哈尔滨那个熏酱啊，特别小肚红肠就是下酒菜，吃这个小肚怎么能离开酒呢？必须整点酒啊，上酒。来吧，敬你们一杯啊，祝你们身体健康。我干了你们随意啊。这杯我可真不客气了啊，我给造了大助手了。来吧，朋友。哎呀，这大猪手看着是真有食欲啊！现在这个大酒店卖这个猪手真便宜啊，25这么大一个，25块钱。开灶啊，还客气啥呀？非常软烂呐。我们东北这个酱猪手啊，我不知道跟南方的一不一样。你看我们东北这个酱猪手，这个有酱香的味道，还有肉香的味道，好吃。就这大猪手回家路过这儿不整了3、4个，再整点小啤酒没治了。这个茄盒啊和这个黄花鱼啊，我就不过多的给大家介绍了啊，大家都吃过。他家这个10块钱一盒，性价比挺高的。别看今天我的房间呢挺奢华，但是我的婚宴呢非常低调。我买这么多东西啊，刚花几十块钱，还不到100块钱呢。他家菜啊总体来说还是不错的，如果你路过这个地方啊，你就睡大脚买一点，肯定比自己现在在家做的好吃，而且价格还便宜。北哥还没吃完呢。嗯，吃完了，吃完了。有了新娘子，谁还要大猪蹄子？